本片由双子星有线电视赞助播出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参访主播播报新闻的过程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就赶快过去吧 ，Go！ 今天头发也没剪，然后你要剪才好看，你剪的都是很奇怪的头。对，你发型都找了很奇怪的发型师，你不要剪就好。对对，你不要剪，它才自然。小朋友不要学错误的示范。原来播新闻的时候，设备都是主播要自己来。主播，你会穿拖鞋播新闻吗？不会穿拖鞋，会穿短裤。下面没有，今天天气冷，对，天气比较冷。因为我们的主播他没有去剪头发，所以正在整理他的头发。想报名5分钟化妆速成班的，可以联络我们主播。然后这是领带，这都是什么颜色都有。对。然后看心情可以带，如果你发现今天的新闻会比较活泼，就带一点比较亮的。然后如果觉得比较沉重，就带黑色、暗色系的。对。那今天刚好没有衬衫，所以不用挑了。阿奇去换装啦！主播，你等下是站着这样抱歉啊。我想说这么帅。虽然速成，但是还是要跟观众朋友交代，不能太还是要保持一下。水因为营销比较为后，就马上赶回台南，甲民众做伙影响上新